小朋友们，今天我要给你讲的故事叫《小猫的嗝》。我们一起来看看为什么这只小猫一直在打嗝，还有它的嗝是怎么治好的。今天是小猫的生日，猫妈妈正在做蛋糕。小猫趁猫妈妈不注意，偷偷地舔了一口蛋糕上的奶油。猫妈妈说：“真是小馋猫。”话刚说完，小猫就开始打起嗝来了。小猫的生日宴会将在下午3点钟开始。它头上扎了2个蝴蝶结，尾巴上也扎了一个蝴蝶结。小猫打扮完了，可是还是不停地打嗝。小猫心想，等一下会不会有人跟我说祝你生日快乐，嗝小姐，或者谢谢嗝小姐，或者有人说，哎，你几岁开始变成嗝小姐的？他说，我的生日歌可不能变成打嗝歌，我要赶紧停止打嗝。于是小猫向外面跑去。小猫一出门就碰上了大白鸭。小猫说，我现在老打嗝，怎么办呢？大白鸭说，我用屁股打嗝，用屁股打嗝更好一些。于是大白鸭扑哧扑哧地晃着屁股给小猫看，小猫也学着晃起了屁股。可是小猫不仅没有停止打嗝，它的嗝声还变成扑哧扑哧的，就好像是屁股里边发出的声音。小猫继续往前走，小鼹鼠从地里钻出来。小猫问小鼹鼠，我老是打嗝，怎么办呢？小鼹鼠说，这还不简单，我挖个洞把嗝放进去。小鼹鼠开始挖洞了，于是小猫也学着挖洞。可是小猫的鼻子里进了土，喘气的声音变成吭哧吭哧的，它的嗝声也变成吭哧吭哧的了。小猫这下想哭了。小猫继续往前走，小狗迎面跑了过来。哎呀，小狗也在打嗝。小猫和小狗一块说，真没办法，老是打嗝。小狗说，那我帮你把它压下去。小猫说，我也帮你。小狗和小猫同时使劲地捂住对方的嘴巴。没想到小猫和小狗的鼻子又同时打起嗝来，它们赶紧按住对方的鼻子。这时嘴巴又打起嗝来，小猫和小狗把嘴巴和鼻子都捂起来了，它们不能呼吸了，憋得晕倒了在地上。可是它们还是不停地打嗝，最后它们都哭了。结果呀，它们的嗝声这回又带上了哭腔。小猫和小狗哭着回到了小猫家。猫妈妈说，你偷吃奶油的事儿，我替你保密。接着她又用勺子舀了一点奶油放进了小猫嘴里。小猫对小狗小声地说，替我们保密，打嗝的事儿也要保密，奶油真好吃。打嗝声一下子停住了。生日宴会开始了，大家一起唱生日歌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小猫说，非常感谢大家。哎，你几岁了？小猫说，4岁。好了，小朋友，我的故事讲完啦。